为什么一个小小的咳嗽这么难治？它治疗的难点到底在哪里呢？他这样咳多久了呀？2个多月了，因为在4月17号检查的时候，查出是支原体。像这种小朋友咳嗽反反复复，难以断根，咳嗽几个月甚至1、2年的，在临床上我们见的太多了。家长办法也想尽了，在医院里面打针、吃药、做雾化，又吃中药，一直会反反复复，难以断根。之前的也是吃的药的。吃了阿奇是吧？吃了阿奇。哎，你吃了几天中药了呀？你在那边？2天了。吃了2天，咳嗽没有减轻是吧？其实小孩子反反复复咳嗽，大部分是肺里面有沉痰所导致的，肺里面有浮饮没排出去，然后小孩子采用打针、雾化，就是偏于寒凉性质的，然后小孩子风一吹，又会把浮血引动起来，所以就会导致咳嗽反反复复。然后小朋友吃中药，大部分中药又是止咳化痰的中药，根本就没有驱邪的作用，所以中医一定要抓住病机去治疗，而不能对症状去治疗。你这个情况属于寒性咳嗽的，肺里面有寒气。寒性咳是吧？对，那种出汗呐，那种风一吹就会邪就会进来，那种咽哑性咳，这样不停的清嗓子咳嗽。对。所以我们应该怎么治疗？第一点，我们要吃中药，把沉汗给去掉。去掉沉汗之后，小孩子的舌苔会变得比较薄白。第二点，我们要把小孩子脾胃给调理过来，因为久咳必虚，久咳必瘀。久咳的话，已经伤到小孩子的肺气了，伤到小孩子脾胃。我们要把脾胃调理过来，让小孩子自己能够吸收和运化体内的一些营养物质，让自己能够恢复体质，这样子才能断根。